这是我妈栽的老黄瓜种，看多老大，这一个好得有七八斤吧，老沉了。学学喂牛吧，吃不过来了这黄瓜。看，就这30个黄瓜，切了一盆，满满一大盆呢。一会儿拿去喂牛。哎呀，看这几个多大！哎，你说，哎妈呀，掉了！你说这藤这么细哈，怎么禁住？这一个黄瓜老沉了。得有4、5斤乎吗？那两个多大？这昨天不吃就让它掉地了。吃不了了，这喂牛啊。嗯，昨天不吃就让它掉地了。哎呀，对。嗯，让我这边这个不好勾。行。这还有吗？没有了。之前都摘了，上面还有个小。嗯，这花节挺厚呢，哈，你看。还能。这全在这还能结，不是尖儿。对呀，我说这花结的挺厚呢，这枝儿要往里边搭一搭，要不结完全他们上山的给摘了。咱冷不冷？咱妈就摘冷地就行了。大黄瓜。还有一个都摘了吧，让我老。那个好勾吗？那还有那还搁那边趴着睡觉呢，那顶。咋了，儿子？这还有。你看这儿啊，弄这个。那都变色儿了，红不是变色儿了，那个就是时间长了哈，这是真正的老黄瓜种。那个是半老不老的，看，这可不是黄瓜，这得结老长时间这个色儿。对，这要是个什么瓜嘛，这色儿也挺好吃，哈密瓜啥瓜的。那个。这才叫真正的老黄种啊！嗯嗯，这几个都不算，就是说半老不老。嗯，这几个色儿还挺那啥呢。切丢色儿不能说，老多的。上回给我老的，上回你爸今天买这黄瓜长得是白色的，白不好，要白好啊！才一大盆呢。嗯，来先放着，这就香烟呢，咱们茶走都香烟，一人都尝点儿。哎，像不？这个你这么瞅不像那个香瓜子吗？多像香瓜，像咱吃那水果香瓜似的。看，这几个小牛都等着呢。我搁这瞅呢，他还要往出来呢，咱俩聊闲来的，还没到点呢，你都走了。不过，小牛吃奶，这么大了还吃奶呢，一天。这个也太浊了，你进去，进去，快进去去。我妈先给他们添点草。你瞅这俩多浊，这家伙上人家的草里来吃来了。给这个急一点，急不行了。
这一大石头塌的，一个个石头塌的。那个白牛往他爸拉顶呢，还、哎。这家伙放点黄瓜可爱吃。那个，那个原来是你们放的，这地方的两块一点。